每通过一关就能获得10万美元的奖金，但如果失败了，你会失去所有的钱。你觉得你能撑到第几关？先来看第一关，非常简单，挑战者被关在一个铁笼里，铁笼被高高吊起，两边是带有监测的墙壁，墙壁会慢慢合并，挑战者必须在墙壁合拢之前从铁桶爬上屋顶。怎么样，是不是非常刺激？看起来非常吓人，晃动的铁笼让挑战者很难爬上去，况且这个铁笼根本没有出口，情急之下他砸碎了笼子里仅有的椅子，用破碎的木条掰断了铁栏杆，成功逃脱了铁笼，赢得了10万美元。这种挑战来钱真的太容易，可这只是第一个关卡，接下来还有9个。下面是第二关，刚一进来，后面的钢门就被紧锁。规则很简单，走到面前这条路的尽头，按下红色的按钮就开始闯关。挑战者走向红色按钮，狠狠地按了下去，周围的灯光瞬间关闭，只有脚下的路被照亮。紧接着，无数条红色激光出现在了挑战者面前，他必须要谨慎地穿过这些红色激光才能算挑战成功。如果不小心碰到激光，那对不起，终点的钢门就会关闭，就算挑战失败。看起来这关很难，其实一点都不简单，这关就充分说明了身材的重要性。如果你200多斤，你基本可以回家钓鱼了。好在这位挑战者的体型非常不错，个头不高，还非常灵活。在解锁了很多体位之后，挑战者想到了一个非常不错的点子，他面前就是终点的钢门，触碰激光后钢门才关闭，这中间有不到1秒的延迟，挑战者打算触碰激光直接闪现到钢门深处，但这种做法非常冒险，他能成功吗？Oh my gosh！ 第二关成功通过，现在他拿到了20万美元的奖金。接下来是第三关，这一关看起来有点像神庙逃亡，这肯定会有某种恐怖的东西对挑战者紧追不舍。10万美元就在面前，只要拿起钱袋子，挑战就正式开始。这时挑战者才注意到他身后有个巨大的石球，他明白一旦拿起这袋钱，石球就会掉下来。3, 2, 1, GO！有惊无险，第三关顺利通过。看起来这个石球很吓人，但实际上只是个巨大泡沫，不会对人造成伤害。接下来是第四关，这关非常有趣，它的面前有一条奇形怪状的路，挑战者要按照路线通过，但是挑战者要在透明气球里完成。这让我想起了成龙大哥的电影，这个透明球不好保持平衡，而且脚下的路还会移动，稍有不慎就会掉下去。但实际操作下来，这一关对这位挑战者根本造不成难度，看起来很难的地方他都能轻松通过，最后直接用跑。这10万美元拿的不要太轻松，挑战者信心大增，现在他已经拿到了40万美元的奖金。如果都是这种难度，那么成为百万富翁就不是梦。可第五关的难度远远超出了所有人的想象，因为这一次挑战者需要在水下完成，如果你水性不好，那么你基本就和奖金无缘了。规则是这样的，喊开始的时候，挑战者赢下的所有奖金会缓慢地向前面的火盆移动，你必须拉动另一头的控制杆才能制止你的奖金被烧毁，所以你必须潜下水，顺着已经铺好的水下管道打开水下的4个锁，才能成功抵达终点。这需要一定的肺活量，经常吸烟的朋友可能就比较困难了。下面挑战开始，3分钟后钱就会抵达火盆位置。这位挑战者的身体素质够可以的，在水下待了快20秒才把锁子打开，如此紧张的环境下憋这么长时间的气实属不易。打开第一道锁之后，他立刻换气，然后又来到第二道锁前，越到后面越难，因为他每次前进的距离会更长。在出色身体素质的加成下，他打开了最后一道门，在还有10秒左右的时候，他精疲力尽地爬出水面，在时间用尽之前拉下了控制杆，挑战成功。他说这一关差点要了他的命，难度太高了，水下什么都看不见，他完全凭感觉才完成的，现在已经拿到了50万的奖金，还要不要继续挑战？思考了半天后决定继续。我想他的选择是对的。第六关非常简单，是赞助商提供，没任何难度，白拿10万。接下来是第七关，这一关开始之前，挑战者要套一个大铁桶在头上，外面一个巨大的铁架子正在被吊车缓缓升起，最终这个铁架会被升到200英尺的高空，而被铁桶蒙住的挑战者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拿到铁桶的瞬间，挑战者都被吓懵逼了，200英尺的高度谁都会害怕。而他接下来要挑战的是从独木桥的这一端走到另一端，我曾在公司的拓展活动中试过一次，那个高度也就10米左右，我的腿软的掉下来一次，他这个难度可想而知，很多人根本没办法克服高度带来的恐惧，但为了
70万，拼了！深吸一口气，不要看下面，慢慢走就没有问题。我光是看视频都双腿发软，但想想70万美元，还有什么是比穷更恐怖的呢？这位挑战者也是这样想的，最终挑战成功，他的面前还有3关，现在放弃挑战是个不错的选择，拿着70万回家过上美滋滋的生活。可他觉得都已经到这里了，不如再拼一把，多挣30万美元可以少掉很多烦恼。第8关，挑战者似乎看到了绝望，这一关参照韩剧《鱿鱼游戏》，要用针把碰糖里的形状抠出来，这一关是真正的变态关卡。第一个形状是圆形，他很轻松的就完成了，第二个是三角形，同样也很轻松的完成了，可第3关开始难度就升级了，形状变成了5角星，但挑战者依然轻松完成，看来得给他安排一个清明上河图。第4个形状雨伞，这个形状太难被抠出来，又是砸又是舔，就快要成功的时候不小心弄断了，这意味着他所有的努力全部白费。人呀，真的不能太贪，有时候见好就收并不是懦弱，而是一种稳妥的生存方式。不过鉴于挑战者出色的表现，野兽先生给了他10万美元的奖励。